是怎样进行的。世界房车锦标赛是国际汽联的第一项高清转播赛事，这项艰巨的任务要求先进的设施和专业的工作人员。世界房车锦标赛每年在全球有十站左右的比赛，其中澳门被制定为全年的收官之战。你好，我的名字是安东尼奥，我是世界房车锦标赛的媒体官。现在我是在澳门，澳门是这个赛季的最后一站比赛，我们都非常喜欢来到这里，这里显得很特别。我很高兴在这个周末能带着大家看看世界房车锦标赛电视节目是如何制作的，当然还有其他的很多秘密，你之前肯定没有看到过。比赛的前七天，转播卡车来到赛场，随即工作人员便开始安装电缆，大约50公里的光纤电缆被带到赛道，并连接30部摄像机。平均一场比赛会有60个人负责电视制作。每个赛季，世界房车锦标赛有45个小时现场直播节目时间，包括要闻、专题报道和新闻，同时还将录制150小时与赛事相关的节目。而比赛的2个月前，每部高清摄像机都将按照导播的要求，在技术监督下被架设在精确的位置上。比赛期间的车载画面是最令人兴奋的。微型摄像机在周四的时候被安装在赛车上，技师们为周六的排位赛进行着精确的测试。每个车载摄像机的画面都会通过数字发送器被赛场各处的天线接收，然后通过电缆信号被传送到场外的转播车上。现在我所在的位置是赛事的指挥中心，让我们去看看裁判和赛事官员是如何监控比赛的。正如您所看到的，所有的屏幕，赛事官员们都能够看到赛场的任何一个角落，他们可以看到比赛时赛道上发生的一切，这对于他们来说是多么的重要。这儿是最神秘的地方了，我待会儿带大家去看看，请保持安静。这里是视频转播区，这里也是转播中最大的一个部分。导演、副导演、导播、字幕员坐在32部监视器前，导播发出指令，并负责决定哪个画面将被播出。这里是广播中心，所有的收录、拍摄、控制都在这里。正如你所看到的那样，每一个荧幕上的图像都是由一个独立的摄像机进行拍摄的。不同的摄像机拍摄不同的角度，这样直播的导播就可以确定哪个才是观看比赛最好的角度。因为只有一个屏幕的图像能够通过卫星被传送到您家里的客厅里。这里是特技间，在这里，工作人员用精密的机器处理慢动作和回放镜头。如果导播选择播放领先车手的画面，而此时赛场的其他位置发生了事故，这些机器能记录事故的场面。技术人员告知导播，导播会把它播出。您知道这个周末有多少家媒体在这里报道澳门大奖赛的比赛吗？跟我来。这里正如你所看到的一样，有很多人，但实际上有超过1000家的媒体来这里报道澳门大奖赛的比赛。他们包括出版社、报纸、杂志、电视台、电台，当然还有网络媒体，都是来报道世界房车锦标赛和其他赛事的。
好了，我们找个舒适的位置，来看看世界房车锦标赛澳门大奖赛的比赛吧。荣升编外技师，享受特。